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。现在进入秋季，很多人开始出现一些嗓子不舒服啊，然后老感觉到往上咳嗽啊，包括气往上走这种情况。还有一些人呢会感觉到有一些胸闷啊、气短呀、闷闷的、不舒服的、不开心。那我们要去做什么？去自己给自己疏通，要理气啊，把你的气理顺了，那你才能开心。你的气呢不往上走，往下走了，然后你咳嗽啊、干咳呀、嗓子痒呀，都会得到很好的调理。那我为大家做的就是疏通我们的胸口，胸口这里有个什么？有个膻中，膻中这个区域呢叫开心的区域，也叫开心穴，我们一定要去给它疏通开。然后呢，首先找到我们的身体，可以在你的两乳向中间画一条线，然后呢去做，做完了以后呢，先找到你的要做的地方。我们先找到位置，找到位置怎么找呢？首先呢，把手，在你的胸的正中间，这是胸骨，然后去推一推，看哪个点痛的比较狠。好，我们不要去做一个点，做这整个大区域，就是两个胸的中间，是往上往下这个区域全部给它做了。因为啥？因为你堵的时间长了，它不光是一个点了，它可能这个地方气全部聚在一起，你会越来越堵，越来越闷啊，越来越不开心。就是因为你生气生太多了，气出不去，然后也不顺，就积聚在这。我以前呢，就是轻轻的这个地方就是非常痛，老想什么，老想大口喘气，就感觉气憋着。然后后来没事，我就找到疼痛点，然后酸痛的一点一点全部给它揉开，然后这个问题就好了。好，希望大家呢可以跟着我一起来做。好，找到以后呢，然后去先推一推，用大拇指按一按，这样推一推。好，找到酸痛的或者是点，然后轻轻的按揉，轻轻的按揉，不要再用力太大，用力太大你会很痛的。好，按揉完了以后呢，把手掌根、大鱼际和小鱼际手掌根放在这里个中间，然后干什么？上下震动或者是转圈去揉它，这样慢慢的。好，大概你揉个3-5分钟，哎，这没有那么痛了，整个人感觉也很舒服。在你揉的过程中，是不是感觉到你的气呢会越来越顺畅？整个人哎，本来刚刚感觉到闷的或者嗓子堵着的，哎，揉完以后变轻松了。好，那我们做完以后，来手再握空心拳，第3步这样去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给它敲打个100次，慢慢的去敲，不用力，不用力。大家看，慢慢敲，不用力。好，3部曲啊，一定要认真去做。在敲的过程中出现打嗝、放屁，都是正常现象，是说明你的气动了，把你的浊气排出来。打嗝打出来的也是浊气，往下排的也是浊气。好，那我们在敲的时候，有些人把这个疏通了以后呢，整个人哎会感觉到特别的轻松，特别的开心，是非常好的。那我们在敲的力度要适中。好，再给大家讲一下3个步。第一步就用大拇指去找一找，找到不舒服的疼痛点，轻轻的按揉开，先把最疼的点按揉开。第2步呢，用掌根去揉，大面积去揉，好，把它揉舒服。第3个用拳敲你的这个区域。好，这3步坚持去做，然后把我们的浊气排出体外，然后给大家理气开心。然后胸闷气短的家人们一定要坚持。另外一个要少生气，你把气生了以后呢，憋在体内，对自己伤害是非常大的。身体伤害了以后呢，自己还要受罪。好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呢？可以在视频下方评论。我是武一张鹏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垫脚击掌。这个方法呢，可以帮助我们去心火。现在正是夏季，然后呢天气也比较炎热，很多人可能会心里比较烦躁呀，有些胸闷呀，包括晚上睡不好觉，爱发脾气，这就因为我们的心火比较大了。然后有时候呢感觉到哎口闷闷的，也是因为你身体有火。那我们今天呢为大家分享的就是去心火，去我们身体里的火。这个方法呢，大家跟着我认真的去练习，也可以点赞、分享，然后让更多的人呢跟着我们一起来锻炼。下面我为大家详细的讲解这个动作怎么去练习。首先呢，我们把两脚稍微分开一点，分开一点呢，站稳，身体放松，找平衡，然后把你的脚跟垫起来，脚尖呢是着地，支撑着你的身体，身体保持正直。好，大家先看一下我的脚，好，落下，再来垫起来，身体直直，
落下。那我们的侧面大家看一下，身体是保证不要去弯，不要往前啊、往后啊、左右都不要弯，好，身体正直，好，垫起来，然后落下，垫起来脚，落下。那我们的脚跟垫起来有多高呢？自己来定，你可以垫一点，也可以稍微垫的高一点，也可以轻轻的垫一点，这样就可以。然后就是说，我们根据自己的身体情况来定，看你的脚垫多高。好，这是我们垫脚的，大家应该都能学会了。那再加上手的，就是一个完整的动作。好，我们把脚垫起来，脚垫起来的时候呢，手呢打开，从两边好合在一起。如果说你是左手是掌，那右手是拳，拳的拳眼击打你的掌的掌心。好，起来，来落下，放松。第二个呢要换，第二个是开始起来，刚刚是左手，这样换右手。好，左手呢拳，右手掌，然后就交替过来落下，好，这样就完整了。那我们连贯起来，这样1、2、3、4，很自然的5、6。刚开始大家可以做的慢一点，然后把动作呢先做熟练，做标准。好，大家如果说做一做，感觉到小腿被拉伸了，有点酸痛的，就可以休息一下。力度呢，大家要适中，不要上来用很大的力气。好，坚持去做。那我们的拳呢，击打你的掌心呢，掌心是我们的劳宫，然后拳这个地方，合谷啊，我们去拍打，是可以帮助我们清心火的。心属火嘛，把火往下去，再加上我们垫脚跟，增强我们的肾水上来，然后呢，食阳比较足了以后呢，那你的虚火呢，就慢慢的就给它往下走，然后给它去掉。好，大家有心烦啊，或者气躁的家人们，可以练一练这个动作，每天呢可以做个36次、49次都可以，而且呢，你根据自己的情况去练习。由少到多，由轻呢到重，然后练了以后呢，大家舒服了就坚持去练习。这个动作不光是去我们的心火，还可以对我们的身体有一个很好的拉伸。这个动作坚持练习，那么你心火去了以后呢，睡眠也好了，也不失眠了，心也不烦了，那你整个人的状态呢会越来越好。好，这一节课呢就讲到这里。想学习更多的养生运动，点击左上角关注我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艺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的是疏通大腿的内侧。大腿内侧有肝脾肾3条经络，我们把它疏通呢，一个是可以疏肝，调理我们的肝气不舒啊，还有一些人呢爱发脾气啊，皮肤变差呀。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脾经如果通了的话，它会帮助我们生气血。然后如果你的脾不好，脾生血不好的话，有些人会出现胸闷，感觉心脏不舒服啊，都可能与脾有很大的关系。还有一些呢就是肾，还有个肾经，那你的肾气不足啊，怕冷啊，晚上起夜比较多的家人们都与这里有关系。那我们把肝脾肾3条经络全部疏通了，那你晚上呢睡觉也会好的。一些人呢失眠多梦，半夜容易醒，是吧？都会得到很好的调理。那大家呢跟着我呢认真的去做你的大腿的内侧的疏通，在你睡觉之前呢，你都可以帮它做一遍。而且呢，我们经常的会感觉到外面的腿呢，一做起来没有那么痛，也是比较通的，也是很舒服的。有时候一做内侧，轻轻的一按，都是很痛的，这都是堵。我们自己给自己做按摩呀，做疏通呀，这也都通了以后呢，对你身体呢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保养。如果说有人天天帮你的身体做一遍按摩，做一遍疏通，那是非常好的。那么你身体呢有再大的问题呢，也可以随着时间的积累呢，慢慢的越来越好，越来越好，甚至全部都好。所以我们去做一定要做到位，自己给自己做。首先呢，找到你的大腿的内侧，大腿的内侧从我们的膝盖这个的位置，然后先往上推。推干什么？推的就是让你的大腿先活络和通畅起来。有一些人上来你就开始去按或者去敲的话，
它干什么？它是非常的痛的。那我们先去推，好，推就是把表层先给它通起来，通起来以后，你再去做敲或者拍打的或者按的手法的，就没有那么痛了。好，这个地方推多少呢？推的基本上发热就可以，或者是你自己数着推个几十次，49次啊，或者100次都行。好，一直推到大腿根部。好，这个推完以后呢，我们就开始去给它用手的空拳，好，可以从这个位置给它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好，敲到你的大腿根部去给它敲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敲过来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敲的时候呢，大家感觉到比较痛，那你的力度是由轻到重。好，数量自己定，比如你敲多少，自己定。好，你敲个几十遍吧，36遍啊，或者多少都可以啊，都可以。因为啥？因为这些学完以后呢，你是每天晚上睡觉之前给它疏通一遍，每天改善一遍，每天进步一点点，不是说我一下子敲了就不做了，是要坚持的。人的身体是要不停的去保养的，因为你是走下坡路的。比如举个例子，我今天去做了这里，我全部做通了。而且呢，非常的舒服。那我1周不做，它其实慢慢的又堵上了。它来源于我们长期的使用身体啊，它都是有关系的。也就是你在不停的用，你要不停的去保养，也就是说每天呢做一做。好，这个敲完以后呢，我们也可以用手呢去干什么？去给它拍，这个手拍都可以。好，拍这个是数量自己定，拍的话有可能比较痛。另外一个就是大家用手自己去给它按抓。啊，一般情况下我们是左手抓右边的，是比较顺手的，然后用手抓起来放松，抓起来放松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你找到你的大腿的痛的地方，可以多抓一抓，然后目的把它抓通。对于普通手法不会用的家人们，就是用手空心卷去敲就行了。每天敲，一点一点全部给它疏通。好，这是我们疏通大腿内侧的肝脾肾三条经络。这边做完了以后呢，一定要换另外一侧。另外一侧也是一样，先做，用手呢先去推，从你的大腿的内侧，然后膝盖的位置往大腿根去推。好，推完了以后呢就敲。你想抓的话，就用手这样拿起来放松，好，根据自己的情况啊，力度和数量自己定。把大腿内的这疏通完以后呢，你走路也是很轻松的。然后呢，肝脾肾三条经络疏通了，除了咱们说的是不是增加你的肾气啊，人没有那么疲劳，健脾祛湿，生气血，皮肤变得越来越好。然后睡眠好了嘛，睡眠好了肯定是气血能升上来了。还有一些人的肝气不舒的，对吧？皮肤长小斑斑的，以及爱生气的家人们，把大腿内侧好好做一做。如果你刚开始做的时候，大腿内侧是痛的、不舒服的，大家可以在下面评论，然后呢和我进行一起交流，帮你解决问题。谢谢。